慢性咳嗽是得到肺癌吗？当然不是哦。事实上，早期的肺癌几乎是没有任何症状的，就算到了晚期，也不到一半有慢性咳嗽的现象。那为什么我们会咳嗽呢？在呼吸系统里面，最常见的原因是气管炎、气喘，或者是老烟枪的肺阻塞疾病。如果来自非呼吸系统，最常见的原因是过敏性鼻炎的鼻涕倒流以及胃食道逆流。如果你有抽烟的习惯，开始出现反复的咳嗽，并且有容易喘、容易有痰，那很有可能就是得到了肺阻塞的毛病。只要来医院做个肺功能检查，就能诊断咯。